新北市淡水区竹围国小举办岁末学习成果发表以及防灾体验趣味闯关活动，特别安排地震体验车，让孩子体验地震的威力以及正确的逃生方法，透过体验学习防灾知识。为了营造圣诞节气氛，还有让孩子在岁末年终之际有一个趣味的活动，新北市淡水区竹围国小昨天举办了一场岁末学习成果发表以及防灾体验闯关趣味活动。这一次特别邀请到了新北市的地震体验车，让孩子体验强震的威力，还有正确的逃生知识。校长表示，这一次闯关让孩子在关卡中学习相当丰富。今年是2020的岁末，那我们呢搭配这样一个岁末呢，办一年一度的成果发表跟闯关活动。那我们的成果发表呢，早上呢，我们的小朋友展现了各项的才艺，包括乌克丽丽、跆拳道，还有魔术表演等。那这些呢，都是让我们孩子透过这个期末的闯关，对他的所有的课程呢，做一个简单的一个检视。好。为什么你要学到什么？可以学到防灾时要做什么。校长表示，在社团表演的部分有魔术表演、跆拳道、乌克丽丽、舞蹈表演等等，将这一整年所学习的成果展现出来，希望透过这样子的活动可以展现自信心。另外，许多学生对于闯关都玩得非常开心，上头有不少的学习知识，例如活动与新北市儿童创伤服务协会所一起举办的闯关，就将儿童权益用摩天轮的拼图，让孩子边玩边了解。那今天我们把这样子的活动再搬到国小来的主要的用意是，我们要做儿童西亚西人权的公约的法治的教育。那什么叫法治的教育？这个幸福摩天轮，这所有的摩天轮这十二道的那个轴心，由儿童创伤服务协会出发到每一个轴心，那用幸福去转动这十二个摩天轮，是西亚西的儿童人权，然后那法条全部融入在这个卷轴中，那我们就用这样的卷轴把儿童的人权守护住。活动当中还有英语课程闯关活动，让孩子用玩游戏的方式加深对于语言学习的兴趣。此外，新北市儿童创伤服务协会表示，这次准备了美感教育幸福摩天轮拼图，包括了儿童人权法治教育，将冰冷的法条简化融入游戏当中，也希望借由这一场活动让孩子学习多元，更加成长。记者许端英采访报道。